今日要教大家用泥泥糯糯酸溜溜果醋来做日本的水性卷饼。首先，先穿2碗水，一碗是正常温度，一碗是温的。然后，把沙骨仔倒入去正常温度迄碗水内底，佮拉拉的，把假的盐分洗好掉，佮放入去温水内底泡10分钟。泡完用夹刀把花边夹好掉，爱注意哦，唔通伤大力，无花蕊会规个散甲烂腿腿哦。继续拉，甲拄啊无洗掉的盐分，佮洗互清气。刷落来，甲水性卷饼佮糖拉做伙，不你就真歹势，你是莫甲盐当作是糖哦，安尼做出来若无好食，迄毋是本的问题哦，吼，是你家己爱注意哦。刷落来，甲阮的酸溜溜果醋拍开，甲水拉做伙，按照阮的比例呢，你爱倒200ml， 200cc，200ml 哦。甲拄啊拉好正的水性卷饼佮糖倒入去鼎内底，佮甲拄啊透水的果醋佮倒入去。继续拉，做成水性卷饼哦，你若真正会晓拉，安尼就成功一半。真正下去，咱甲鼎啊放起哩瓦斯，火开较细拍的，阮毋是热炒店吼，火免那大吼，你若成功火着，你就啉阮的果醋降火，用汤匙拉到无糖香颗粒感，安尼就使关火哦。然后咱个倒出来，佮放互凉，这段时间吼，嘛是爱继续拉，佮放互凉了后，咱即马佮倒入去拄啊穿好的细胶膜，毋过你开手较紧的哦，无伊足紧就凝固哦。细胶膜有2个，另外一个佮藏起哩，藏好掉了后，爱骹手较软的，紧甲果醋倒入去。大家就差不多啊，咱摕去冰箱冰1点钟，贵冰箱摕出来了后，会使温柔的甲抹杀一下，确定无黏在面顶，就会使甲迄个膜起起来。看呢，软 Q 啊软 Q，就安尼，咱的酸溜溜果醋水性卷饼完成。